Hello YouTube， 大家好，我是静顺，我们今天来继续极地战斗五，这一个是我的伙伴，然后这一个拿着手枪晃来晃去，好像很紧张的。哎，哦，还可以给予子弹哦。有机会先，我现在很缺。我可能没什么子弹的样子。没什么子弹，可以去商店买啊！我带你去商店这里。我没钱。哦，这是另外一个重点，不要紧，那边有人挂了，你就去搜刮子弹。好的。OK， 我们今天来挑战这一个，去这一个塔上面，这个雷达站。OK， 出发哦！我已经标示，你看得到标示吗？应该看得到，上面有数字的那个，对不对？800多米以外的地方。黄色的。很远哦。很危险哦。要步行吗？诶，为什么飞机？我的啊。哈哈哈哈。不可能步行啊，那么远。哎，我的助手上车，上直升机，他上了吗？上了。OK。Go。因为我这个版本是买比较贵的版本 ，Steam 游戏 啊，我买比较贵的。那这包括 DLC， 还包括这些就是送一些武器。有一个直升机是送的，还送这只老鹰是不是？好可爱呀、那老鹰在晃啊晃，还在飞。不过上一次我停直升机的时候，就把伙伴给掉下去爆炸了。你还要有心理准备，我停直升机很烂哦。哎呦 ！OK 了，我进去阔一点的地方停。希望没事哦。找宽一点的地方。你要祈祷一下哦，搞不好会爆炸哦。刚好树旁边，你看。差一点，差那么一咪咪，它已经贴在树上。嘿嘿嘿嘿。哦，有差一公分。走吧，找路上去。这边应该。有人看起来有没有？你们在哪里？跟在我后面了。有来了。没看到有人，奇怪。是在里面吧？接头的音乐。有那个广播声音，只是没人，还没看到有人。还有狼的声音。狼比人可怕吧？有人？里面有人在跳舞。你看，外面有人。你看。哪里呢？左边看得到，你从那边，左边屋子外，左边。那么明显都看不到我们哦。我看我们爬上去阳台上面，会好点吗？
也不会很好。还是直接开打。你确定吗？你偷偷打好。找个制高点吧，好像没有个制高点的地方。哎，那边有个有那个塔台。塔那个那么小，又没得躲。来下来下来下来，先到那个制高点吧。我觉得会有很多人的感觉。应该是那房子很大。制高点，嘿。在下面要先保住性命哦。怎么上？哦，你要写那个技能挂钩才可以上来。那我们两个在下面。我发现了，发现了。发现了，发现了，小心哦！躲在后面，障碍物后面，刚好太阳在那，看不到。对哦。跳人吗？刚好那个太阳挡着，可恶！我看到，可恶啊！气什么养你？喂，这有子弹哦！我这里有子弹呢，过来我这里。我上去，我上不去没？我没有学任何东西，我上不去。在哪方位置哦？哎，方位置讲一下，我以为你还在塔上。你来拿子弹嘛，我在这里，你过来一下。对，好。回包满的，那就是你满的哦。我都没打。哎呦，趁机要打他是不是？小手枪打不到飞机吧？有飞机吗？有啊。直升机吧，因为我刚才还没看到它是红点，到底是敌还是敌是友？哦，敌人，哦，哦，打不到，太远，什么人？哦，都走过来了。
勇敢的靠近了。收官了。人呢？小心哦。打到 ，OK， yeah. 搞定，就差这两只而已。水啦，进动画。把那国旗降下来。我拿到奖励的直升机一个，一台直升机，直升机中了。然后 Gulf can't train there anymore. Well, now we got a damn good view of our land. 附近你可以搜刮一下一些物资哦。妈呀，什么都买，子弹什么的。那我也是买。不会算太困难吧？不会。哦，上面还有很多。阅读 ，OK。哦，雷达，钥匙。炸药子弹。Andy, you there? Those parts you were looking for, the ones from the helicopter, we found some. Good, good. We'll get them to you in the next couple of days, but if you need them sooner than that, you just let me know. Yeah. 还蛮多子弹的哦，这里。嘿。到对面去啊！瞬间，哎，是嘛？看来这些物资也差不多了。Good， 也有些现金。跳下去吗？喂！哦，可以，还行。这边下啊，楼梯。OK。咦，这是什么？哇！哦，你的呵呵，这里有一把武器，你应该很想要吧？看到我的影子吗？下来，看到吗？我前面这把武器，拿可以拿吗？你要交换哦，你，呵呵呵，啊，可是弓会不见。对，我还是可以拿回来，你去，只要你去那个商店那边拿。就可以拿回来了，应该啊，我觉得。火箭炮，你可以往旁边射一下。哦，很远，射飞机用的，射直升机吧。好，那今天影片就到此为止啊。若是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可以给我个喜欢哦。若还没订阅我频道的朋友们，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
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拜拜，我们下一个影片见，拜拜。